天啊，发生什么了？我什么都不记得了。这是什么地方？我为什么会坐在一堆蛋旁边？感觉太奇怪了。我到底是怎么了？我的手感觉有点不对劲。等一下，什么？这，我到底怎么了？可我不是人类了，我好像变成了一只猫头鹰。我的妈呀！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这一切到底是怎么发生的？我成了一只猫头鹰，而且还是一只超级迷你的小猫头鹰。我有翅膀，有羽毛，还有爪子，太不可思议了！我得试试说话，也许有人能救我，让我变回正常。这里好像是我的窝，来吧，我试试。咕咕咕咕。等一下，我没法说话，我只能发出猫头鹰的叫声。完了，我真的变成一只猫头鹰了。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而且这里就是我的家吗？啊，等一下，这些是我的蛋，我刚刚踩碎了一个。哎，好吧，看来这就是我的新生活了。我得试试飞翔。既然是猫头鹰，那肯定能飞。我一直都梦想着飞翔。来吧，冲啊！哎呦，飞不起来，而且我还摔得只剩半颗星了。我总共就3颗星啊！看来这片森林就是我的栖息地，这是我的窝。等一下，这周围都是些什么东西？怎么每个树上都有些红色的标记？得把这些树都砍掉。砍光，砍光，砍光！这声音我怎么感觉有点耳熟？这是小红的声音，还有大壮，怎么回事？他们在那里，我的朋友们，但他们肯定认不出我了。他们到底在干嘛？不是要砍光，我们只是需要打通一条路，通往我们的秘密基地。打通一条路？这里之前明明有很多树的，他们到底在干什么？把树都砍倒了？我们从这棵开始动手。什么叫砍树？我完全搞不懂。上啊，把所有树都砍了！别砍了，你们在干嘛？天啊，他们把树全都推倒了！砍树，砍树，再来一棵！他们把所有的树都砍了，我简直不敢相信，他们是伐木工吗？再见了，大树！别这样，你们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的天，他们正在清空整条路！我的砍树机3件真是太牛了！不，如果他们再这样下去，很快就会砍到我的树了。用电锯！他们会砍到我的树，砍到我的窝，我会无家可归的。大家记住，我们只砍那些必须的树，就是土路两旁的那些。我们要建一个安全的基地。不，如果他们沿着土路一直砍，那些带标记的树正好就通到我的窝，我的基地。所以只砍带标记的树，真是麻烦。这些树上都有标记，不行，我得想办法阻止他们。他们正在到处砍树，快把所有树都砍倒！砍那棵！我得和他们沟通一下，也许他们会停下来。还有这棵，也许他们会停止砍树了。我得试试跟他们说话。全部砍倒！咕咕咕咕咕！小心，有只小动物。是只猫头鹰，快滚开！什么叫滚开？他们听不懂我说话。加油啊，大壮！每次我想说话，都只能发出猫头鹰的叫声。咕咕！这地方太危险了，这只猫头鹰必须马上离开。用电锯吓唬它一下。别吓它，它只是个宝宝。小猫头鹰，快离开这里，过来！这是什么？救命啊！我飞不起来！救命！我被卡在这里了。它飞走了，真轻松。我们继续清理森林。继续清理森林？不！如果他们再这样下去，我的树就没了。我不想无家可归，我的窝对我太重要了。我们再砍几棵树吧。等等，我们最好还是去拿些重型机械过来。别再砍了，重型机械。等一下，他们要走了。什么叫重型机械？天啊，到处都是倒下的树木。好主意，小黄，你们别再来了。我们要把这里夷为平地，全部砍光。没错，他们要去拿更厉害的工具。难道说他们要带着更多的电锯回来？咕咕！刚才那只猫头鹰真奇怪，它为什么不喜欢我们砍树呢？可怜的家伙，他们正往那边走，他们根本不明白，砍伐树木只会毁掉森林，毁掉动物们的家园。走，我们回营地。他们还有个营地。可怜的家伙们，他们其实并不想伤害任何猫头鹰，只是想建一个自己的秘密基地。但这样下去，整个森林都会被毁掉的。我得跟着他们，看看他们到底在干什么。营地？等一下，这就是他们的伐木工营地吗？这地方简直是全世界最棒的。什么最棒的？这是什么？他们竟然有坦克！我快准备好了。不，这就是他们说的重型机械吗？瞧瞧这辆超级坦克！我的天啊，我得想办法爬上去，到屋顶看看。走你！虽然我还不会飞，但现在我能跳得很高。他们从哪搞来这么多坦克的？有了这些机械，我们就能很快清理掉树木，建立我们安全的新基地了。我简直不敢相信，这火力也太猛了吧！快，我得赶在他们前面，我得想个办法，我要整蛊他们一下。快跑！我还没解锁飞行能力，真希望我能飞。兄弟们，开着战斗坦克出发！等等，我们好像过不去啊。什么叫过不去？他们好像被卡住了。我们被卡住了，伙计们。他们被卡住了，准备清理这些木头障碍。来，我们必须把所有东西都清掉，还得再砍些树。如果他们开着坦克过来，砍树的速度会快得多，我的家就完了。我得抓紧时间，我需要做一件事。也许整蛊他们的好办法就是我要拿走一把斧头。让我看看，拿到了，太好了！现在我要把所有带标记的树上的标记都去掉，但要小心，我自己是砍不倒这些树的。好，我正在把树上的标记去掉，这招太妙了，这样他们就不知道该砍哪棵了。这能为我争取时间，让他们没法摧毁我的家。来吧，伙计们，都去砍树。不行，无论我怎么靠近他们，跟他们说来砍这棵，他们都听不懂我。咕咕，我真的没办法用别的方式说话了。这只猫头鹰真烦人，滚开！我要把你的翅膀都砍下来。会不会是他在警告我们，不希望我们破坏他的栖息地和家园？不可能，他肯定是在给我们加油，想让我们把所有东西都推平。才不是那样，他们要砍掉所有的树了。如果他们继续砍下去，很快就到我的家了。快，我得把这个标记也去掉。我不知道我能不能成功，我得一个个的把标记都去掉，直到一个不剩。尤其是我家周围的，这是我的家，绝对不能出事。也许我得把它弄得更安全一点，
这样他们才不会得逞。如果我没搞错，弄完这一个就大功告成了，这片区域再也没有任何标记了。等等，我好像听到了开火的声音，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他们好像从远处过来了。把所有东西都摧毁掉。什么叫摧毁掉？我们可能没法前进太多了。他们已经很近了，把整个区域都夷为平地了。我得回去，我得回到我的窝里。我们也许应该走过去看看前面有什么在等着我们。他们正在靠近，想走过来，快快快！我得赶紧回到我的窝里躲起来，这样他们就伤不到我了。真有意思。不，什么有意思？快，我得躲到上面去。哦，这些树上没有标记，他们已经到了。有人把标记给弄掉了。等等，这里有个猫头鹰的窝。咕咕咕咕咕！求求你们别伤害我，别把这些树都砍了，这是我唯一的家了。我一句都听不懂，他只会咕咕叫。他们不知道是我，他们不知道我该怎么办才能让他们不毁掉一切。也许他想让我们把他的树砍倒，这样他的窝就能掉到地上了。不，我才不想要那样。停下，停下，别！你们可千万别这么想。他怎么了？你们不能砍倒这棵树，不然我就没地方住了。它其实挺可爱的。真的吗？你们不会做什么了吧？这个窝恐怕很难弄下来，也许我们的路就到此为止了。真的吗？真的吗？也许他们愿意放过我。不，我们还有坦克，用坦克就能轻松把它弄下来。这事我们今晚得好好商量一下。商量一晚上，他们要走了。我们最好回营地去，天快黑了。天快黑了，没错，太阳快下山了。天黑了，天色正在变暗，他们要回营地了。如果我能飞就好了，但我飞不起来，我只能比他们跑得快一点。我不知道他们会不会拆了我的家，我一点也不希望那样。算了，我得学会飞行，为此我必须从一个很高的地方跳下去，这样我才能看到他们今晚到底会不会来拆我的家。但要学会飞，我就得从这里跳下去，我必须做到最好呀！不行，根本飞不起来。也许我得从一个更高的地方跳。天已经快黑了，呼，我上来了，我必须做到，我必须从这里跳下去。如果我想保住我的家，我就得学会飞翔，变得比他们更快。而且，你看远处的月亮多美啊，太壮观了。好吧，如果我是一只小猫头鹰，我就必须学会飞，我一定要做到。3、2、1，我只需要跳。什么？我做到了，我正在飞，太不可思议了！我飞起来了，我飞起来了，我飞了好长一段距离，成功了！原来只要从高处跳下来就行，这太棒了！虽然猫头鹰其实飞不了这么远，我的飞行能力还很弱，我得靠近点，因为他们所有人都在村子里。伙计们，你们觉得我们应该拆掉那只猫头鹰的家吗？不知道，这是个大难题。他们在那边讨论，我得下去。来吧，来吧，来吧！我没摔伤，太好了！他们在那，求求你们，千万别拆啊！我不知道他们在聊什么。我说就该拆了，我们得在那里建一个超级安全又隐秘的基地。什么安全又隐秘？快，我得再靠近点。哦不，希望他们别都听大壮的。对，我也这么觉得。又来，求求你别这样。你们俩女生觉得呢？我觉得不行。我也不行。等等，小黄和小粉都说不拆我的窝，大壮和小红说要拆，那现在就得看小紫怎么决定了。小紫，那我们到底怎么办？哎，我不知道，我得和我的枕头好好商量一下。小紫，那我们到底怎么办？哎，不知道，压力好大，我得回去好好想想。什么？难道要等到明天他才说？明天我们就会知道了，伙计们。我简直不敢相信，他们肯定会拆了我的窝，我得保护自己，我得想个办法。他们正在这些简陋的房子里睡觉，我能从窗户看到他们吗？这里有个窗户，让我看看。大壮在那儿睡着了，也许我整蛊他一下。不行，如果我整蛊他，他肯定会更讨厌我，更想拆我的家。我有个主意，与其整蛊他们，不如我帮他们每个人一个忙。我记得我还是人类的最后一天，身上还剩了些钻石，我要给每个人留下一颗钻石和一根羽毛，就在他们床边，这样他们醒来时就会看到，然后想，那只猫头鹰送了我们钻石，我们不该拆他的家。这计划太完美了。等等，小黄和小红睡在一个房间，这有点奇怪。我在这里留一根羽毛，还有一颗钻石，羽毛、钻石，完美。现在只剩下小紫和小粉了。对，这样我就能收买我的朋友们了。这基本上就是贿赂，但只是为了让他们别拆我的家。最后是小紫，就差你了。我在这里放一颗钻石，一根羽毛。好了，他手里还拿着，我得溜了。现在只等明天了。相信我的朋友们一定会3、4、2后行，不会对我的家做什么。我又能做一只快乐的猫头鹰了。早上好，希望今天是平静的一天。我昨天的礼物应该起作用了吧？进攻！什么叫进攻？他们到底在干嘛？必须摧毁这个窝，我们发财的机会来了。那只猫头鹰好像有无穷无尽的钻石。什么无穷无尽的钻石？他们要摧毁我的家，你们在干嘛？幸好他昨天给我们留了钻石，这样我们就知道他还有更多。不，我的计策完全没用，别再砍树了，快住手！你们必须放过我，这个家你们休想摧毁。你看那只小猫头鹰多可爱啊，但它阻止不了我们建一个秘密基地。我正在积蓄能量，因为你们这是自寻死路。什么东西？怎么回事？太神奇了，这是一次能量攻击，太猛了。他还在追我们。你们要是再敢来，就试试。刚才那是什么？我们需要更多坦克，我们必须回去摧毁那只猫头鹰的家。我简直不敢相信。不，他们还要回来，他们晚上还要回来。我得抓紧时间，我得把这里打造成全世界最安全的基地。我不能再浪费1秒钟了，我得拼上性命守护这个家。其实我的朋友们也没那么坏，他们只是想要钻石，不知道自己造成的破坏有多大。他们只是想建一个安全的基地，换我也会这么做。但我必须完成这一切，我必须在他们晚上来之前建好一个安全的基地。我有6、7辆坦克，这次我们用火箭筒。不，我得抓紧时间。首先，我得确保这些树不会被砍倒，所以我现在要用超级加固的木头来替换它们。你看，颜色都变了，这木头现在坚固多了，那些坦克根本不可能摧毁它。这样一来，
我的树和我的基地就安全多了，我的窝也更容易幸存下来。我只需要把整个树干都换掉，一直到顶部。哎呀，我好像弄坏了我的一根树干。算了，没关系，我能让树干直接通到顶上，它还是能支撑住的。天哪，我得快点，不然我换树的时候会把所有的树都弄塌的。所以我得换个计划，用这个命令，我要造一个壕沟。你看，一个巨大的壕沟，这样如果有人靠近就会掉下去。现在我要让这个壕沟里没有方块，但如果我换个命令，就能让这里有个洞，正好能支撑住树木。这看起来太棒了。现在我应该把这些方块去掉，很好，完美，这样就没人能从任何地方进来了。他们得跳一个超级难的跳跃才行，因为下面将全是岩浆，所以我应该开始封住墙壁了，因为缺口太多了，这样就完美了。所有东西都是同一种方块，现在就差我得用命令把这里全部填满岩浆。你看，现在我的家才叫真正的安全。如果他们想来攻击我，就必须从这里跳过去，而且我不会让他们轻易得逞，因为我要设一个陷阱，我要放上这些草方块，它们看起来就像普通的草，对吧？只要把这里都填满，看起来就像一片普通的草地，就像这些树叶一样。但只要有人踩上去，它就会碎掉，然后它们就会掉进岩浆里。哈哈，我真忍不住想看那些伐木工掉下去的样子，所以我只需要把这里都铺满，用这种方块，这会有点复杂，但绝对值得。最后它会变成一个谁也想不到的陷阱。伙计们，差不多该开着重型机械过去了。什么？他们要来了？他们已经准备好机器了？哦不，他们的坦克就停在那里，还要带更多来！快！我得完成这一切，因为这个陷阱已经准备好了。谁也想不到，从这里走过去，我来试试看，就会碎掉，然后掉进岩浆里，太完美了。但是光有这个陷阱还不够，他们会开着毁灭性的坦克和成千上万的武器来，我得做点更厉害的。各就各位，我们要去砍掉猫头鹰的窝。什么？他们已经来了？已经来了？不可能！快！我得放下最后的东西，就是这些尖刺，他们会让敌人望而却步，不敢靠近。哇，这东西真厉害，是木头做的尖刺，是从树上砍下来，磨得非常锋利。来吧，因为他们马上就要带着坦克来了，我在这里再放一些。哇，这看起来简直太棒了，但还是不够，我得放一个终极武器，我要放一个能帮到我的东西，那就是弩炮。你看这有多疯狂，这台弩炮会在有人靠近时自动发射，所以我要在家的每个角落都放一台，这样我就能保卫自己，没人能动猫头鹰的基地一根汗毛。你看，最后我可以在树上放一些，这样他们一来还没靠近森林，我就能开火了。哦不，那些坦克就在那，我得抓紧时间。作为紧急预案，我得启动最后一个系统，那就是一个炸药系统，对准树的正下方，以防万一我没法阻止他们。我只需要把这个发射器里装满大量的炸药，太完美了。我甚至可以放一些威力更大的炸药，这里面我要放5倍威力的炸药，20倍威力的，还有100倍威力的，它会随机选一种发射。嘿嘿，谁在下面，谁就要倒大霉了。来吧，我们先去砍那棵树。先砍那棵树？什么？小绿也来了？小绿不是伐木工队的啊？不，他们在这里，他们在这里，他们下车了。他们在干嘛？这棵树再也砍不动了，我们没法前进了，我们得用自己的手来砍这棵树。什么？用手砍？好主意，我们上。什么叫用手砍？他们要进来了，希望他们别发现。掉下去了，他掉下去了，还有他也掉下去了。我的陷阱成功了，快，我得重建陷阱，因为后面肯定还有更多人来。小红、小黄他们肯定会来砍我的树，这陷阱是全世界最棒的。等等，那是什么声音？开坦克上。什么坦克？要不要试试我们新的火箭筒？他们开着坦克来了？不，当然要。什么新火箭筒？你说什么？别告诉我他们还带了火箭筒来拆树。用斧头砍树的时代结束了，看看我带来的武器，就是为了对付这只猫头鹰。用 RPG？ 这也太夸张了吧！猫头鹰，看这个，他把我旁边的东西炸了，但这算什么火箭筒？这还只是最弱的那个。什么叫最弱的？这个才是最强的，看我的！不，我得回到我的窝里，我得保护好它。猫头鹰将承受我们伐木工的怒火。我们先从这些树开始砍。他们已经在这里砍树了。不，别告诉我这是真的。不，停下，用那个火箭筒，它能炸掉一切，把树都炸飞。它把树都炸飞了，他们要把所有树都弄倒，他们甚至打坏了我的一台弩炮。我们要把这片区域所有的树都清理掉。什么清理掉？不，我不想让你们破坏任何东西。把所有东西都推平。不，树要倒了，求求你们别这样。倒下吧。他们正在把所有东西都推倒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都是因为我给了他们钻石，这根本不是个好主意。该死，一颗又一颗。他们正在砍树，小红也在那里，全砍了，所有东西都在倒塌。天啊，他们要把整个森林都夷为平地，树木正在倒下，但目前我的家还算安全，只要他们不砍这些树。哦，我宁愿去砍那边近一点的。小紫也来了，不，他掉下去了，他也掉下去了。陷阱！谁砍的树最多？和小绿、小粉一样，太棒了。不知道，我觉得我们应该直接把窝给拆了。不，什么叫拆窝？这下面好像是个陷阱。大壮和阿比在那，他们正在看那个陷阱。不，很明显，你看下面都是岩浆，我们得非常小心。他们已经发现了，他们会想办法过来的。不，求求你们，别拆我的任何一棵树。我们怎么过去？他们正在想办法。哦，我觉得从这里跳过去。好主意。他们跳过来了，不，他们离我的树越来越近了。我们来砍这棵。他们要砍了。不，我的紧急预案必须启动了。只要砍倒这棵，整个结构都会塌掉。他们看不见，他们不能砍。我要用我的计划，炸药雨，炸药！我的天，他们2个都被炸药埋了。哦，等等，
我觉得我好像扔了一颗威力太大的炸药啊！我觉得这个计划好像有点失控了。我把我的朋友们都解决了，把我的家也解决了。现在我要永远当一只猫头鹰了。我简直不敢相信，我什么时候放了那颗100倍威力的炸药啊！算了，看来我只剩下自己了，一只孤独的猫头鹰。想看更多猫头鹰小蓝的冒险，就点赞关注吧。现在屏幕上是最棒的视频，快去看吧！感谢收看本期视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我的家啊！